接下来请收看中嘉新闻。大家好，我是丁雅珊，欢迎收看5月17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台南市高中小校长遴选委员会由专家学者、教育行政人员、甲学校家长会代表等13人组成。但是委员名单产生的过程，却是受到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的质疑。对此，教育局回应，依据遴选委员会设置规定，委员会的名单伫校长遴选。也就是评鉴结果也未公告进前，并无法度公开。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每一档伫办理校长遴选进前，拢会实施学校办学状况问卷调查。有部分满意度真悬的校长，伫去年经过遴选了后，却无法度连任，也就是调动。对此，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质疑遴选委员的产生过程，因为安尼的教师代表，并无法度代表每一间学校的教师。设置要点里面第2点里面的第4点跟第5点，它加上一个曾于教学或行政领导或4级奖项以上的教师代表1人，这样的一个形容的名称我想是全国首创翻开全国23县市的整个这样的一个遴选委员会的一个组成里面，不曾有这样子的一个文字出现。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教育局想要把教师代表由我们工会，像我们这样有全市大概70%以上的老师是加入工会，由我们这样很有代表性的一个组织去推派，改成教育局自己的一个圈选。也就是说，从103年之后，这13席的一个代表，13席的一个遴选委员，完全由教育局所掌控，自己所圈选，自己所掌控。然后他用了这样一个名称，我们认为再多的形容不会凸显专业只会凸显它的荒谬而且更不能掩盖行政的专权与民主素养的低落因此，台南市教育产业工会呼吁教育局改善这项遴选制度，让优秀的校长会当得到尊重。也希望工会实施的问卷调查结果会当传达到遴选委员会作为参考，同时也希望得到议员支持，成立校长遴选的主题条例。台南新闻嘉珊林根采访报道。市区文化局为了记录社区精彩故事，宣传大台南社区营造的成果，在去年邀请到作家王美霞走访8个社区进行采访，将在地人事物用文字记录落来。而这本册《南方志》在经过1冬了后，总算在上午正式发表。为了让大家了解到发生在台南各社区的代志，以及在这片土地努力的人，透过文字将这段故事记录落来。文化局特别邀请到作家王美霞，亲入每一个社区，写出守护土地甲社区营造的过程。南方志呢，其实是我在文化局的邀请之下，我做的一本书。那这本书其实是主要是我选了台南8个社区，这8个社区呢，其实他们都有自己各自的代表性跟独特性。那我觉得我花了将近1年时间在跟这个社区去做采访，然后帮他们做书写，甚至待会呢，我们也看到说我们还帮他们做一个非常完好的一个地图。那我觉得在这社区里头走这么久的一段时间，我不断的去跟这社区做采访的时候，我看到一种在台湾原生土地上的一个生命力。还有是社区里面默默做事，好像城市里面的微光的这群人，他们让你觉得很感动。警听跟告暗迷，他们就是觉得我要为这个社区好好的把它应该做的事情做好，然后让社区成为一个自给自足的一个经济体。那你在这边看到他们保留的是文化、信仰，还有我觉得对土地最原生的爱。这本册是作家王美霞用1冬的时间走访8个社区所写的人物社区故事，当中包括有咸水桥南社区、打造都市农场的安平、国平社区等等，全部拢收录在这本《南方志》内底。能够借着这本书里面，我有一个很特殊的题例是，先讲这个社区的历史。
比如说这社区人在社林社区，安诺卡采梅爪来奋斗，跟曾文熙来奋斗。然后呢，我讲那个我们乌山头水库这群的大旗社区，他们如何呢背着大旗嘛去流浪。然后我讲到一个国平社区，他们如何在社区里面创造一个他们自己城市里桃花源，让大家一起，我觉得非常重要的是照顾他们的一个安平，然后让他们呢今天能够民生乐利。大同社区借了一条的水流，然后让他们今天找到一个与时共生的一个环保。湖山社区呢，他们借着他们今天重新再找回王德路那个古代的吼囧吼，两只老虎跑得快的力量，然后呢可以找到一种新生。然后强南社区，我想一个月经港的月影，也带来一个很好的一个希望的表征。在这个表征里头，其实有文化的过去，有文化的现在，还有他们的努力。文化局副局长周亚金指出，以往社区营造拢是靠办成果展来展现，但是所发现社区其实有不少零事物，拢是外界所唔知影的。因此，借着文学家对社区亲密的接触甲报道，带给民众更较侪了解甲感动。咱新闻正山林根采访报道。台南知名的 KTV 最近拢换上全新的扛棒，业者表示，为了让台南的消费者会当有更较好的唱歌体验，以及组织台南人对 KTV 的记忆，因此做了一摆的改名，并且将店内的设备做整体的提升，要让服务甲品质更较升级。美乐蒂 KTV 是台南在地知名的 KTV 之一。但是最近已经渐渐将招牌换成宾士 KTV， 业者也无奈表示，虽然因比较较早开始营业，但是因为中部有业者抢先注册，虽然十几冬来拢无代志，不过因为黄安的事件，台南美乐蒂抢先下架黄安所有的歌曲，造成中部业者的困扰。所以进一步对台南美乐蒂提出告诉。刚好就周子瑜事件、黄安事件的时候，然后有同行的业者，因为也是美乐蒂，所以他们有寄存证信函。那因为公司本身没有在那个我们的商标局注册，所以会有引发一些困扰。一开始是想说黄安、周子瑜事件，然后身为台南市民。然后是不是对他可以做一些的力量，但是却没有想到后面会延伸到一个同行，因为美乐蒂的这个商标法的问题困扰到我们自己，所以我们就借此来改名字，来正式改成宾士 KTV， 然后以免造成混淆。虽然换名成为宾士 KTV， 但是业者犹原趁着这个机会，对两间店内设备做一个全面性的升级。除了主题式的包厢，更加把原本的投影机设备更换成高画质的电视、音响系统的升级等等，要让台南消费者会当有更加好的唱歌体验。台南新闻郭博义采访报道。因为法规严格的限制，所以过来经营空气清的业者，长期以来拢受到严格的规范。其中伫高雄经营进口空气清已经10几档的头家，现在看准台南的市场，嘛进驻北区，扛棒的合作庆店相当引人注目。业者表示，开店这1、2个月以来，询问度确实真高，所以伊嘛希望借此推广空气清是合法的佚佗物。各些供应对美国、德国、西班牙等国外进口的空气清相当壮观，嘛相当难得。因为印象当中只有国外才有的专柜，现在业者伫经证署甲海关认证，选定台南，并且看准北区发展的潜力来试点开卖。头家朱一宏对遥控汽车转行，到伫进口气清已经10几档。伫国内严格法规限制之下，真侪消费者入门第一个问题就是这敢是真的清，敢有合法？支持头家除了秀出台湾授权的合法证明，更重要是实地切互你看。一旦称纸拍过一格10公分0.5米的阿鲁米片，特别卖给消费者。对，他说每次一颗这样子，会离这个10公分打，打不同的点，测试看有没有合格。如果它没有穿透的话，就 OK 了。对，像这样子连测试3次，
3发都不同的点来测试。如果都没有贯穿的话，就是代表它是合法的，是属于玩具，没有杀伤力的，这样子客人就可以达到休闲的目的，就这样子，然后整个枪声上面也都会有附注那个。对，它会有附注台湾的部分，授权给台湾卖，在2焦耳以下这样子，对，所以客人就可以玩得合法，玩得安心。还是安全保障的检测，就是要让消费者唔惊买到无合格水货，慢免负担无必要的风险。因为这就是佚佗物啊，头家想要推广无争议性的佚佗物，只是诉求对4000起跳到15万拢有的起穿精品，敢若收藏看水的一种真大满足。第一新闻馆及张伟忠采访报道。新口群一个马上倒来新闻现场。汽车哦，我不只有车，我还有司机。认真负责人，酒后不开车。打开一本书，每页在发亮，文字变鱼儿，游在大海洋，充满了。欢迎你和我一起来收看《非读不可》，台南爱读册。因为北回归线所展现的丰富物产，好朋友嘉义南投花莲的美食风味，拢有家己的特色。这次知名百回的美食活动嘉年华，就是要让消费者一摆品尝宝岛北回归线的饮食文化。用美食地当记录下土地故事，成为该乡镇的特色，也互游客一来到该乡镇，就想到应该爱品尝对一种美食。这个知名百货公司的宝岛美食嘉年华，收集了嘉义12间、南投10间、花莲3间、澎湖4间、金门3间的物产，让台南的民众唔免走真远，地当食到当地特色美食。从5月17号到5月31号，在5楼 B 区活动广场举办美食展。那这次主要是以北回归线23.5度横跨的4个县市嘉义、南投、花莲还有澎湖来做美食的展出。那除了有在地的特产，还有伴手礼之外，我们也有熟食区的贩售，像是吴氏科卷、正发海产。所以，如果有兴趣的民众，都欢迎可以来这边品尝23.5度孕育出的美食文化。现场坐坐好食好啉的，亲像是黑糖糕、方块酥、香菇、手工火腿等等，也阁有现钱的虾卷，活动对即日起到5月31号为止。台南新闻网早采访报道。全国首创将包仔馒头做成古水造型的网络人气店家，这次相当难得来到台南，伊用多样化的口板造型加多种的口味来吸引消费者的注意。这尔济古水的手做口板包仔馒头，有济无同款的造型，亲像是小猪公、煎饼人等等。业者开了真济时间去设计，用尽卡数。互即寡造型会当完整呈现，同时业者也将南瓜加入食材内底，互大朋友、小朋友拢会当食了健康又个美味。现在来介绍一下，我们有几种我们蔡家最专属的包子，都纯粹手工的哦。我们总共有12种口味，可是我们现在最研发的就是有3种是最新的口味，是南瓜口味。因为这个南瓜口味的话，又营养又健康，为了取材于小朋友的喜爱，所以我们本身的话又做3种比较新的，就是手工的小冰啊，还有我们的海绵宝宝啊，还有最可爱的黄色小鸭。好，我们黄色小鸭都是小朋友最喜欢的，可是它里面是没有馅的，
它只是纯粹的用我们一些南瓜的本性下去做，所以它甜度不会很甜。同时，业者也推出520优惠活动，只要是身份证上生出来的民众，520这一天店家会免费送一粒包仔，让消费者免费吃看卖。咱新闻早采访报道。为了让民众了解第一位为孔子做曲的音乐家所创作的孔庙音乐，以及孔庙祭典第一首难得珍贵的声音记录，嘉南药理大学下晡特别邀请历史学家王信凯来进行分享，透过古早的留声机，让师生听见历史的声音。专门研究声音的历史学者王信凯，应嘉南药理大学邀请，为第3届儒学艺文周甲开书报。上届难得是演讲当中，伊秀出英国1930年代的留声机，配合珍贵的冲胶唱片，播送1937年由犹太人创作的古典音乐，让书生听见历史的声音。这种东西其实在我们这个时代已经慢慢消逝了。听这种东西你会很有启发，或者是你会重新去思考，就是我们现在身处于什么样的时代。那以前的真正这个录音其实已经是80几年前了。那你听了，我也不用多说什么，你听了你就会有感，只要你有耳朵啦，你大概就有感觉。哇，那以前的人其实就可以做到这么，那我们现在应该要更努力。我们应该要更努力的去做一些有意义的事情，其实它会触发你很多这样的东西。今年嘉南药理大学的儒学艺文周已经迈入第3档，除了难得的历史声音，也有书生音乐会、生活品德教育论坛、加身心保健祭坛，嘛踊跃邀请各界前来参与。但新闻管及张伟忠采访报道。肌筋膜疼痛症候群是一种疾病长时间使用，也是姿势不良所引起的症头。尤其在电子产品过度使用的现代，更是常常看到。而透过食中药搭配针灸、拔罐等等的中医疗法，就会当达到快速好转甲预防的效果。3C 产品的运用，让民众唔拿伫工作上爱长时间使用电脑，平常时也有滑手机的习惯，造成肌筋膜疼痛症候群。由于现在天气热，民众伫冷气房出入热，和镜头更加严重。现代人呢，因为这个时常使用这个3C 产品还有时常坐在电脑前面，有时候固定这个一个姿势太久呢，肩颈就容易紧绷僵硬。那不只是肩颈的紧绷僵硬呢，那久了也会连带造成2手会麻木啦，甚至晚上就睡不好。那这样子的情况呢，我们可以运用中医的方法来治疗。那也有常见一些患者呢，因为天气热的关系那像目前现在天气越来越炎热，他经常进出这个冷气房。那这样子久了呢，这个肩颈也会容易紧绷酸痛。医师指出，除了使用帮助行气通血路的中药材以外，可以当针对风池穴加天池穴2个穴道进行拔罐以及针灸，来达到疏解的效果。中医的部分呢，主要是根据患者的体质来做辨证论治的治疗。通常这一类的患者呢，会开一些这个活血化瘀的药材因为中医认为这个气血的闭阻不通就是会造成酸痛。那所以中医会运用一些行气活血化瘀的药材来帮助这个气血的循环那可以有效的缓解酸痛。中医除了这个内服中药之外呢，还可以运用一些那个外治的方法包括拔罐针灸还有推拿。那这些呢，都是可以针对我们身体的一些酸痛的情况。医师指出，肩胛头酸痛的病人洗身躯的时阵，会当加用烧水来冲阿妈滚，也会当靠家己抓灵来促进气血循环，达到肌肉放松、甲疏解痛痛的效果。但新闻站山林根采访报道。已经有患者因为胸出现卡疹，甚至卡枕头拢变成乌紫色，根本无法度行路。经过紧急送医，才慢慢改善。医生表示，这就是标准的急性深度静脉栓塞。该镜头特别会找上老人，也就是癌症病人，若是无马上处理，将有生命危险。
一名患得癌症的女性，因为突然间倒脚水肿痛痛，脚底甲枕头竟是变成蓝紫色，甚至长乌，根本无法度行，赶紧就医。结果检查发现是血塌掉的，造成深部静脉栓塞。医生表示，这款的镜头也包括肺部栓塞，拢是欧美国家严重的死亡原因之一。除了甲人口老化相关，发生伫癌症病人身上，更是比一般人高出10倍。大概是全世界的老人，如果是大约60岁哦，他发生率就会节节上升，比一般人高出大概5到10倍之多。那当然，老人家根据我们卫福部的统计就是说，因为失能的关系了，他的活动力变差哈，那血管的状况不是很好哦，或是卧床，或者是有其他疾病的多重用药了，这些都会加重发生肾部静脉栓塞的一个风险。如果说发现这些病人呢，他单脚急性呢水肿或者是红肿起来的话，他可能有点压痛，在短时间可能1到3天内，可能你就要注意说是否有这个急性静脉栓塞的一个状况，这样哈。当然最严重，刚刚有提到过，就是说，他如果把这个血流完全堵住了，有少部分的病人会导致这个静脉的梗塞。那梗塞的话，它的死亡率、致死率就非常高。急性深部静脉栓塞会当利用抗凝血药物治疗，不过若并发肢体梗塞，其实是严重的痛痛，治疗效果无好，才需要伫黄金时间2到3礼拜内用道汞钙力治疗，进行血角的清除，以解除镜头。今日新闻综合采访报道。新闻最后，赶快来关心气象。明仔是西份有时好天的天气，温度24度到31度，落雨几率2成，海面平均风力4级到5级，上大阵风8级。感谢你收看5月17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丁雅珊，咱再会。